你的男孩衣服终于搭了，啊，是个背心呢，还是个男款，我也没办法穿啊。要不随机送给一个有缘人吧。你好你好，妈妈给你精挑细选了一件衣服，你就试试呗。太老土了，我不穿。这可是当季新款，买的最好的，你穿穿肯定能喜欢。哎呀，臭的掉渣！我说了不穿，就绝对不穿。娘娘，我这有一件穿不了的背心，你要不要啊？什么穿不了？肯定是专门给我买的。娘娘，你要吗？不要我就送给别人喽。不要不要，他不喜欢这个款。谁说了？我喜欢得很。这件背心简直就长在了我的心巴上。明明一样的款式啊，你刚刚不是还说丑得掉渣吗？感觉自己穿上背心都变帅了。牛牛，你喜欢就好，不穿。这背心跟我买的有什么区别？这区别大了好吗？你看这做工，这颜色，这设计，完全秒杀你这件好吧？双标，用三只眼睛看，这都是一模一样的衣服好吗？过了几天，李牛牛，你这背心都穿了好几天了，给我脱下来洗洗。想让我脱下来洗？你找得到比它还好看的衣服吗？算了，不说这个事儿，让妈妈带你去换个新发型呗。我现在的头发已经是天下第一帅，换，换一个肯定更帅。不换，听我老子来了都不换。不会吧？大呱呱，你喜欢什么颜色？都行吧，除了绿色。尤其是绿色的头发，我不太喜欢。不喜欢绿色头发，四舍五入就是不喜欢我啊！老妈，立刻带我去换头。大妈大的话就这么管用吗？那个双标牛。现在的我已经脱胎换骨，成为一头全新的红牛了。你们说，林呱呱看到会喜欢吗？